Hello，大家好。现在眼前的这片工地，大家猜一下是什么？是修地铁站。去年的时候，这个站口还没有修好，现在已经基本成型了，然后回填土已经回填了。对面那个站口的回填土也差不多填好了，那边还在做一个平台。施工的话也挺快的，主要是这边是挨着小区的，所以说也会有噪声的顾虑，施工会相对比较慢一点。现在也没有多少工人在下面，还是挺快吧。以后的话，这个小区出入去哪里会很方便。